唐诗三百首，旅夜抒怀，杜甫。细草微风岸，危樯独夜舟。星垂平野阔，月涌大江流。名起文章著，观应老病休。飘飘何所似，天地一沙鸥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微风吹拂着岸边的细草，江中漂浮着桅杆高耸的孤舟，星星低垂，更显得原野辽阔，江水滔滔，映现着月光，日夜不停地奔流。难道是因为自己的文章给自己带来的名声吗？我年老体弱，应该退出仕途了，孤身漂泊于人世之间，就像孤独地漂浮在天地间的一只沙鸥。再读一遍，旅夜抒怀，杜甫。细草微风岸，危樯独夜舟。星垂平野阔，月涌大江流。名起文章著，观应老病休。飘飘何所似，天地一沙鸥。